新婚生活最大的感想是什么？半夜睡醒之后，身边多了一个人。敷衍我呀，谁结婚旁边不是多了一个人？跟想象中的不太一样。笑什么？哎，你不懂。入秋了，容易感冒，你注意点哦。嗯。先把药喝了，谢谢。嗯，和入秋应该没关系。那有什么有关系啊？难道和结婚有关啊？没准还真是。哦，是不是因为你们运动完忘盖被子了呀？你瞎说什么呢？我是觉得他睡觉老抢我被子。哦，不过这种感觉也挺好的，每天都能在他的怀里醒过来。哎呀，存心刺激我呢。哎，不过他每个周出去住几天，你不担心啊？担心什么？就是两个家什么的。你社会新闻做多了吧？哎，真的是最近好多这种出差好久，其实就是有两个家，有男的这样，有女的这样，还有那种已婚装未婚的。我刚结婚，说点好的啊。